应该是寄种菌。这里还有一头。挑战10斤的翘嘴钓不到不剪头发，各位大哥不得了！为了解锁一条10斤的鱼，我都差一点出国了。这次我是从湖南出发，开车近2000公里，来到了彩云之南的云南澜沧江流域。你看这里的风景是不是非常的漂亮？我搭帐篷这个地方，特别是你看这个白云就仿佛悬在头顶上一样。天气也是变化多端，雨说下就下，前面是出太阳，后面就是下雨。当然，更重要的是这里的鱼情是非常的暴躁，要不然我也不会大老远跑过来了。上一次我们还是去新疆接近4000公里，这一次又是2000公里。各位大哥，为了解锁这个10斤的鱼，实在是不容易啊！你看，头发都黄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就直接上钓位了，好吗？各位大哥，昨天那个钓位不出鱼，现在我们重新换了一个位置啊，昨天打的窝，现在我们去看一看，走吧，各位大哥。好的，各位大哥，今天我们就换了一个新的位置，这是一个回弯，但也是组合道。钓之前我们还是先开筐饵料，龙王鲼的果色天香，钓后太多龙王得分，搞里头。这个地方鱼情到底好不好？现在我们就来见证一下，来，搞里头。中了，各位大哥，用的是7星漂的钓法，哎来了，哇，这个白条大，哇，这个白条就有点大了，各位大哥，哎呦，哎呀，这么大个白条让它跑掉了。又中了，各位大哥，什么鱼？哎呀，这个不让你跑了吧？这个就是澜沧江的小罗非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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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都不敢打你。半斤。中了，各位大哥，中，这个什么鱼？哇，这个白条大！哎呀！好的，各位大哥，钓了一早上，就钓了2个白条，1个罗非。还算不错，就是没有钓到大鱼。那么接下来的时间，我们就要去这山上一探究竟了。都说这个云南除了鱼好钓之外，这个野生蘑菇也是遍地都是，就像那个松茸，还有冬虫夏草。那么现在我们就去山上看一看，看能不能饱餐一顿，捡个非常好吃的野生菌，好吗，各位大哥？啊，走。各位大哥，你看。这个丛林里面是非常的茂密啊，也不知道有没有辣条啊。现在我们就上去走。哎，终于到了，各位大哥，太高了！哎，你看，哎呀，这茂密的丛林，走，我们进去找一找。哎呀，这种小蘑菇应该是不能吃的。你看，这么一点点大。不要。嘿，各位大哥，你看，这种是什么？也不知道能不能吃啊。哎，你看，哎呀，你看这里又是一堆，哎呀，这个能不能吃啊？我感觉长在树上的应该不能吃哦。走。完了，各位大哥，你看这个云南的山上这蘑菇，哇，这个能不能吃啊？你看，哎呀，怎么得了？你看，这个是白杆杆。这里还有哇，那里这么多哦，怎么得了啊？各位大哥，发财了！赶紧，钓不到鱼就捡蘑菇。哎呀，这个是鸡枞吗？不得了啊！各位大哥，发财了，捡到鸡枞菌了！你看这么多，哎呀，怎么得了啊？你看，一个是鸡枞菌，这里还有一个。哎呀，你看长长的根。
中间一个凸起，应该是的了。这里还有，怎么得了？各位大哥，哎呀，哎呀，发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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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这里又有一朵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一朵好大呀！哦，哎呀，怎么得了啊？还有没有啊？我的天哪，不得了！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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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见没有，各位大哥？哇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哎呦，还有一根！哎呀，哎呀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。这里还有啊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真的发财了，各位大哥！哇，这里还有一个，你看，你看，哦，哎呀，这里一根，呀，哦，还有没有？怎么说，各位大哥？第一次在云南的山上捡蘑菇，居然捡了这么多鸡枞菌！哎呀，怎么得了哦？你看，这不得3-4斤呐！啊，这么大一朵，哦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好的，各位大哥，今天的晚餐我们就做一个小炒鸡枞菌，加一点五花肉，这个味道怎么得了啊？哇，好鲜美啊！来来来，油搞里头多放一点，油烧了冒烟，把鸡枞菌搞里头，这样才能激发它的香味。榨干水分的鸡枞菌盛出备用，再把五花肉搞里头，五花肉榨干之后，把青红辣椒、大蒜搞里头，来一点盐，多放一点，搞里头，再把过后油的鸡枞菌搞里头，再来一点生抽搞里头，再来一点蚝油搞里头，再加一点水搞里头，最后放入灵魂葱段。一道人间美味小炒鸡枞菌就制作完成了。所有的朋友，让大家继续熟悉的红艳的饭手。哈哈，各位大哥开饭了！小炒鸡枞菌，尝一下这个鲜美的味道，我从来没有吃过。真
真的太好吃了，各位大哥，满口都是大自然的味道。来，各位大哥，哎呀！